水煮出来的牛油筋儿，我没有用黑炸锅烤。我就隔着它这个袋子，放热水里面煮了一下。它这口感的话也好吃，好嫩。你看，它就热出来好多油哦，但它这个油的话，你可以炒菜吃，有一点点瘦。你看肥的要多一点，它这种很扎实、很扎实那种啊，就是平时咱们吃筋头巴脑的一个口感。内蒙当地给咱发货的，它有点奶香的味道，偏肥一些。牛油筋的啊，它每一块上面都有一点点的小瘦边边，瘦的要少一些，肥的要多一些。哇，这块筋叉叉的，咯吱咯吱的，有一点软乎的，你看还有点瘦的。一袋是半斤。配料的话就是牛油筋、食用盐、植物油、酱油、孜然、味精、香辛料，配料可干净了。可以水煮，可以回去炸锅烤。我就说水煮一次尝一尝，看怎么样。水煮也好吃，炸锅烤也好吃。好香。这边蒜吃，或者是咱们自己在家裹个香菜，裹个生菜，蘸些辣椒面吃。哎呀，别提多香，就跟吃烤肉一样。咱平时买牛肉的话是不是蛮贵的？你尝一下又便宜好吃，半斤的话才20多块钱。